在这个当中，我们要介绍的是说，假设今天来讲，我要输入的资料是有规则性的，而且呢是固定的，不会修改的几率很低的那种，那我可以选择什么呢？下拉方块的方式来输入哈。以我们现在看到的，像性别啊，或者是血型啊，这种基本上来讲呢，它是比较有固定的啊。大概就只有几个选项的，那我们可以怎么样用下方块作业？首先第一个呢，我们要把我们的范围框起来啊，我们要设定下拉方块的范围，我们把它框起来。框起来以后呢，我们选择资料里面的资料验证这个地方点下去以后呢，注意到我们说它这个值不是任意值我们要说它是一个什么清单清单。然后这个来源你就要自己打了你说譬如是指男生，有没有男或者是女，有没有这样就是说，你要把你的清单建进来建完了以后呢，我们按确定，有没有然后这时候在这个储存格的右边就会有下拉方块，让我们选择你是要男生还是你是要女生就可以直接选择了。那我也可以直接干嘛？有人打字快，那我觉得打不很快，对啊，有没有？那这个都可以就看你怎么样的一个输入方式方便，但是它有好处就是资料正确性的。你玩家打一个什么佛，可以吗？马上跟你讲，此之不符合此储存格定义的资料验证限制，有没有？我按从事我打一个蓝，它就正常了所以它这个可以干嘛？方便嘛，我们正确率方便我们的正确率。